来，那我们看一下哦，组合方程这个东西哦，它是一个我们前面其实有讲过一个概念，只是大家觉得那个概念太简单，所以也听过稍纵即逝。哦，那个概念就是说，当你看到一个代数式，其实你要开始想的它是什么样的几何特性。所以呢，在哪一题啊？我们昨天就简单轻松带过。哪一题嘞？应该是第16题吧？也不是，18嘛？对，18题。就这一题啊，它很轻松，我们就带过去了啊。可是，所以我昨天在那个什么简班里面，我想说啊，这样轻松带过不行，所以就把它讲得太严重。结果他们就很不轻松的带过去，所以他们也很痛苦啊。所以后来我就反省了，所以下一节课到你们班我就不讲了，对吧？好，但是以后还会讲，还是会讲。那我们要看一下哦，你看到的这是一个纯代数式，可是你要看着这个代数式去想象它的图形发生什么事。这个第一个，这是一个直线，这也是一条直线，因为我已经认定这是一个二元一次。好，如果你不知道二元一次是直线，那至少它也是个图形。只是这个图形会不会是一个连续型图形，你可能会想象一下。好，但是我们现在目前的方程式都是连续图形。好，那这个是一个图形，啊，这也是一个图形。那这图形上面的这个图形这个方程式上面的每一个 x y 就是那个图形上的每一个点，每一个点。好，那这每一个点，它们解联力就是这样共同的交点。所以后来我们说，这个就是在找两个图形的交集。而我们我们现在目前认定了直线的交集不是就3大类，第一大类就是交一点，第二大类就是重合，第三大类就是没交点。啊，你今天选择的叫做无解。无解在代数式里面的解释叫无解，可是在几何式里面的解释叫做平行，所以我们就把它解释成平行之后，我们就解决了这个问题。所以在这一个题目里面，我们学什么？从代数式去解释它几何的情况。OK， 这样有问题？没问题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这个也是在讲代数式。你现在看到这个式子很长这一串，这就是代数式。因为你看到全部东西都没有告诉你我叫什么图，我只告诉你我是一个方程式。好，那我先解释一下这个方程式是什么。Τ1SY 是什么？Τ1SY 是什么东西？你可能很陌生，可是我先介绍什么叫做 fs， 你知道吗？你很习惯看 fs， 好，所以我写一个很简单的 fs，35s 减27，这是 fs， 你喜欢的。可是你有没有看过 fs 写这样？有没有看到写这样？当我写这样的话，你就说老师你写错了吧 ？fs 就是 y 呀、啊，你怎么 fs 等于 y， 啊又把 y 写到这边来，这样很怪。对啊，所以我们也觉得这样很怪。对啊，但是为什么我的右边的未知数为什么就局限只能用一个 s 而已？为什么不能用2个？为什么你觉得那个第二个那个 y 就一定是要给他的？那是我们的习惯。啊，但是这个习惯，我们总不能说，老师我今天有一个函数，它永远它的变数就只有一个 s 的变数。可是你可以知道，我们人生有很多变数啊，对不对？有时空，有那个智慧，有的一大堆变数。所以你今天要决定一件事情，基本上用2个变数来决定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只是这个时候，你的左手边还是继续写你以前的那种函数运算的时候的函数，写这样子的代号，好像会让人家觉得受不了。因为当我写这样的时候，就好像让你认定你等一下会有一个变数叫做 s， 可是明明有2个。那当 y 是常 y 只是一个系数而已嘛，当然不是，它也是一个变数的话，那这里我们就会为了大家不要那么痛苦，所以我们就告诉，等一下会有2个变数。等一下会有2个变数，所以在这个括号里面就说明等一下有2个变数，我们给那2个变数的代号叫做 s 跟 y。好，那但是呢，这个是一个过程，这个过程呢，以前我们叫做函数过程。那函数还需具用 f 会让你有以前的记忆，所以我们就决定用另外一个代号叫做τ这个代号。那你会说老师为什么要取那么丑啊？就是人家觉得这样比较有数学的 feel 嘛，对不对？你写 p 啊、q 啊、x 啊，Q、P、H 啊都可以，可是他就讲啊，不要用英文字母，就用这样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给他取一个代号叫做τ1。那这就是一个用 SY 所组合出来的一个运算过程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按照这里啊，他说有一个 SY 所组成的运算过程等于0的，那就好像有一个τ1 SY， 就是 SY 的函数我们经过变数我们经过这个运算就是τ1 SY， 那你说它等于0，好，现在当你看起来这就像什么？方程式嘛，这就是方程式。所以我们现在进入这个东西叫做2元
元 n 次方程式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圈起来，这叫2元 n 次。好，2元 n 次，啊，这也是一个2元 n 次。老师，你为什么知道2元？因为你现在写 sy，你现在写有2个变数，所以是2元的方程式。2元方程式跟2元方程式，好的，次方呢我没有讲它是几次，所以你只要写2元方程式 ，n 次你不写没看。2元方程组跟2元方程式，好，那这个下面括号写平面坐标。然后这为什么你会认定它是平面坐标？好，因为我们的变数我们曾经有讲过，当我的变数只有一个叫做 s， 那我们就会活在数线上。那当我的变数有2个，有 s 有 y 的时候，我就会活在什么？这个数对就会活在坐标平面上。好，所以在这里面，这个方程组跟这个方程组解联立它们就会有它们的数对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点跟点的交集发生。所以这就在解释哦，2个联立方程组会有交集 A。好，那这个交集 A 里面的样子呢，就是一大堆点嘛，所以这个点就是长这样。而这些点呢，它的特性是什么？属于 R。可是 S 可不可以随便属于2个都是它？当然不是，我们要针对它的交集，还要在这边去找。但是我们现在没有急着要去找。OK， 这样没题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用这样的说明方式来讲一遍给大家听。有2个 T1SY 跟 T2SY。一个叫做2s 加25s 加5y 加1等于 b， 另外一个叫做24x 加5y 减3等于 b， 这样不对？所以这个 T1sy 等于 b 跟 T2sy 等于 b， 其实就是在讲这2个东西等于 b。那你今天对他们2个取交集，那他们2个就会有什么取联立，他们2个就会有交集，而这个交集刚好就是会是一个点坐标，而那个点坐标呢，叫交集 A 啊，我们按照题目说的交集 A。就是一个点坐标，而这个点坐标刚好只有一个。好，它要满足这个条件，所以我们后来发现，经过我们的运算，它的交集只有一个。那一个我们可以心算一下，就是上点下就 s， 就是4移过去负4，那 y 的多少？负4带进去，负100移过去100， 01除以1/101，好算了。所以我现在就解释完这个图形了。现在举一个例子给大家看。这边的话就纯代数式，我没有要解，我只给你看。如果想要理解那是什么意思，就是在讲这个。好，那有时候交集会是一个点，有时候交集是没有东西，有时候交集是无限多个东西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已经解释完这句话在讲的意思是什么。好，那他这边呢，他讲有交集 A， 好，那讲的是这样。那他下面问的这个问题他如果要问这个问题的话，那我们有一个问题。就是这个交集 A 最好不要是空集合，所以为了我们下面写的方便，我忘记了，你帮我写一个 A 不等于空集合符号 ，A 不等于空集合。好，在这里写，在 A 不等于空集合的情况之下，我们能发生一些特性。好，那个特性是什么？那个特性就是说，你可以把这2个方程组重新做一个比例组合起来，我们称为组合方程式。为什么叫做组合？你就好像在组合2个不同的溶液一个叫做牛奶，一个叫做巧克力。巧克力方程式跟牛奶方程式，你开始用5倍的巧克力加上2倍的牛奶，它出来就是很浓的巧克力牛奶。如果你用2倍的巧克力跟5倍的牛奶，那出来就是很淡的巧克力牛奶 ，OK， 就是这样。所以他们就是在调配出一个新的方程式。那这个等于0，好，那就产生一个新的方程式，好，所以这里也帮我写上新的2元方程式。所以我们在做的事情就是利用2个2元方程式，用一个线性组合，这个线性组合就是这个几倍加几倍的 ，mn 是一个倍数而已，好，把它调配出一个新的2元方程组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新的2元方程组。那他说，请问一下，这个新的2元方程组代表了什么？好，代表了什么？先把它写上去，代表包含交集 A 的新方程组。方程式不是组因为它只有一个，包含交集 A 的新方程式。
好，请看这个叙述有没有问题？这两个如果存在一个交集哈，那存在这个交集里面的一个元素我把它拿出来，就是这个焦点坐标。你们两个有一个焦点坐标，那焦点坐标所需要完成的任务就是我带到你存在，我带到你也存在，所以是我是你们两个共同存在的什么连线？这联立要的就是共同存在的人啊，所以我就是你们两个共同存在的人，所以我会满足你的方程式，我也会满足你的方程式，所以这两句话有错，这两句话是没有错的，所以即代表这句话。好，那既然它能代表这句话，那今天这一个新的方程式 m 倍的 tau 1 sy 跟 n 倍的 tau 2 n 倍嘛 sy 等于0。他也想要找他身上有什么点，那他身上有什么点，我应该要先把方程式写出来，再慢慢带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时候我们发现有一个现成的人，那个现成人就是 TK， 为什么？因为 TK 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满足他，那你就带看嘛，所以我就决定要把 TK 带进去，所以将 T 逗点 K 带到你这个重新假设的方程组里面，你发现呢，它会等于 n 乘上 tau 1 T 逗点 K 加上 n 倍的 tau 2 T 逗点 K， 那它到底有没有满足它的方式，我不知道。但是你刚才说这个会等于0，这个不就在这里？你说它等于0，你也说这个会等于0，这个不就在这里？那我就会得到一个 m 倍的0加上 n 倍的0，真的它还是继续满足等于0，有没有满足？有。所以我们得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你写成这样的新的方程式，它还是能继续保有你们两个的交集。所以这个方程式的假设法就是要把你们交集都包含住的新方程式，这样懂吗 ？OK， 好，讲这样的概念你才能把后来所有的什么圆系、椭圆系都全部包下来，因为它就是一种现象。好，那这个现象讲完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一个方程式。好，所以我们写一个2s 加3端等于减5等于跟 s 加3端减1等于0。好，那这就是一个方程式，这是一个方程式，它们有解，它们有一个解，那个解很简单，我们马上心算一下，上减下就得到多少 ？s 等于4，那 y 等于多少？就加起来3多点 y 等于1。好，所以3逗点1是它们的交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选择你就是所谓的 tau 1，你就是所谓的 tau 2。那我将你们两个方程式开始进行一个动作。我把你的方程式全部抄下来，那我分别在前面呢，这里也乘上一个数字好，那你想什么数字随便，我想比如说今天是11月，现在是4号，那我不要写成4号，我就乘现在几点了？大概9点好，我乘以9好了。我随便选两个数字把它乘上去你说老师都乘正数好，那我来带一个复数也可以。那组合出来是不是一个新的方程式了？好，那这个新的方程式，如果我让它等于0的时候，请问一下它有没有哪一个解？它有没有4逗点0这个解？但是一定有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示意带到它身上满足等于0，所以我带到这边，本来它是一个多项式在算，算出来还是等于0。带到这里来算，它也是等于0，所以11个0加上9个0，负9个0还是0，所以示意有没有满足0？有。所以我们就得到一个假设方式，叫做什么？包含你交集的方程式的假设。好，那包含你你交集的方程式的假设，我们会了之后，我们再来看这个方程式的组合。我们发现这是一个2元一次式，这也是一个2元一次式。而你用2元一次式去跟2元一次式组合出来的新的方程式，还是一样，就是2元，是吧？根本没有提升，所以还是一次式。所以我们称这种东西组合起来，如果还是一样的2元一次式的话，我们就是称它叫做通过你们交点的直线方程式，你就可以这样解释。所以这就是通过你们交点的直线方程式的假设方式，这样问题。那老师，那你为什么一定要11跟9？所以不用啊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就会开始教你，如果当你不确定你的线是长怎样，但是你可以保证它能通过示意，你就可以选择用 m 倍的这一个加上 n 倍的这一个去组合就好，这样就可以假设好。只是假设好之后，我们可以知道一件事情，你不是真的要知道 m 跟 n， 你只是要知道它组合出来的比例。所以这个时候 m 跟 n 呢，你只要选一个未知数留下来就好，因为两边可以同出这里。m，
那 m 除以 m 就会得到这句话，叫做2x加3y减5。那 n 除以 m 的话就会得到 m 分之 n。那我就觉得一个代号用两个英文字写太难了，所以我就写一个 k，s 加3y减1等于0。好，所以我们后来就会得到一个新的假设方式。如果你想要找到通过它们两个交点的直线，你可以用第一条直线加上 k 倍第二条直线等于0，就可以代表它。这样可以吗？没有。好，那这种感觉其实就像你说你刚才在调配巧克力跟牛奶的比例，如果你调配的比例叫做5:3，那请问一下现在的方法的话，改成这样的话，就是把它调配成1比多少就好？3/5就好了。懂意思吗？不一定要我们的比例一定要用整数的啦，整数只是我们喜欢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哦。好，可是我要先讲，我们这样的一个审视的方式的假设，其实会有一个漏洞，那个漏洞刚刚好只有一个，那个漏洞是谁？你知道吗？我们现在的假设这个绿色的方程式它是通过你们两条直线交集的线，但是呢，这个假设呢，通过这个点的线有无限多个，几乎它全包了。因为它就是包含了那个交集的线，但是它差一条，它差哪一条你知道吗？哪一条？差 L1 这一条还是差 L2 这一条？你看你 k 带多少会变成 L1？ 对，0啊，很简单啊。那你 k 带多少会变成 L2？ 答案是没机会。为什么？因为 L1 永远都在，所以 L2 想要当一个单纯的 L2 是办不到的事情 ，k 带再多大都不行。这种感觉像什么？巧克力牛奶，你想要调出一个完整的巧克力牛奶你想要调出一个完整的巧克力，很简单，牛奶0就好了。可是如果你想要调配出纯牛奶，拍谁？你永远都有一杯巧克力在那边闹场，你就放999杯的牛奶，还是会有一个巧克力在那边闹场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你这个地方就少了 L2 这个条件好，但是呢，跟我们的斜率的假设那种瑕不掩瑜。不言语，好，没错，好，一样好，就是斜率没有办法呈现先直线啊，好，没关系，只有一条线不行就算了。像我现在这种假设方法，就是通过这个点的所有直线，但是少一条线啊，算了，那条线我知道是谁就好。所以当我们这样子做题目的时候，发现算完之后少一条线，那你就记住那条线应该就是它，你假设的这个地方，这样懂吗？好，所以这就是组合方程它要用的。我们等一下找一题来试试看啊。那等一下还有3题了，请同学上来写。OK 好，现在这个，来看一下这一题哦。他说这一条线啊，长相就是长这样。他说，请问一下哦，不论你的 m 是多少，都一定会过一个 P 点。那种感觉跟我们刚才的组合方程不是很像吗？可组合方程式的感觉是不是应该要写成这样？有一个东西加上一个几倍的什么方程式等于0，这样的感觉对不对？我是先请直接打字教学就好。对 ，OK。可是老师，你今天已经变成这样，那是什么情况？那就是你不小心把这个括号给我打开了，所以东西是占得满地。所以接下来你要把这个方程式塞回成这个样子，你就能看到你是通过哪两个图形的交集。所以经过一项整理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我把 m 提出来，那这里不就是 a 减8？减8，对不对 ？a 减8，那老师在这里这里叫做什么？把 y 移过来就是负y 减6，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它是变成负斜啊？对，在哪里改？对啊，它负斜，它会把后面吃掉，很烦的。没关系，我很厉害。耶，我贴上，我也不知道去哪里改。按哪里啊？右键吗？键盘上面有一个键。哪一个键？J。没有 J 开头的键。有吧？Insert 吗？对，Insert。好，来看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整理完就变成这样了。好，那这样。怎么跑到这里？很坏呢。好，跑过来回来。好，所以就变这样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我整理成这样的时候，你就看得出来，老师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变成了什么？这个等于0。那这个等于0的时候，你的上面方程式就一定会发生嘛。对，所以我只要写这两个的联立就好啊。可是今天这两个联立还蛮简单的，
因为这个答案就是 S 等于8跟谁负6就结束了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出来，乘过什么8负6 ，OK 这样无题。所以我们只是把我们刚才教的组合方程哦，重新包装，把它打开，变成这样子，再问它能过什么点 ，OK 好，那你就可以这样子去解释。好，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问题的叙述啊，是不是有 bug？ 他说，不管 m 为什么值，它横过一个定点，那你都这样子讲了，那我还傻傻的算，你都说 m 不管怎么样都可以，那我就让 m 等于0带进去啊，那就 y 等于什么 ？y 等于负6，结束了。有没有看到？你要 m 等于0啊，那 y 就等于负6啊。老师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接下来再让 m 等于1啊带进去啊，所以就 y 等于什么 ？y 等于 s 啊，减8啊，再减6就好了。之后你再把 y 等于负6怎样带进去，答案就出来了。所以有没有办法？有啊，因为你跟我说不管怎么都可以，那我就带2个进去嘛。2个进去，基本上2个就可以解联，你给它把 s y 找出来。所以土法炼钢也可以做，只是说这样太逊了，所以我们要学会组合方程的这种说明方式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的问题在第2题。他说，那乘第1题哦，那如果你已经确定这件事情的话，好，那请问一下，你一定横过哪一个点啊？8负6，那接下来他说，那这样的一个线啊，我们可以发现啊，它跟线段 AB 也会相交。那请问一下，那你的 m 的范围是什么？好，我们在下一个单元这个解法还有另外一个解法，只是说我们在这边有图形的概念一下。好，看一下。他说他的意思就是说，今天你的上面这条直线的 y 等于 ms 减8m 减6，已经确定它横过哪一个地点？那个地点叫做8负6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想一下，这个图就长这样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负1、负2、负3、负4、负6，好，负6。好，写好了。那他说，其实它跟线段 AB 也会有相交。好，那线段 AB 呢 ？A 在哪里？负1逗点负5，负1逗点负5。那 B 点呢，在6逗点2，好，6逗点2，好，在这里。好，这个它比它高一点点。好，那这个时候他说，我的线呢，其实跟这个线段 AB 啊，就黄色这个线段是有交点的。那你就开始去想啊。那老师，我的线一定会通过这个点，那我的线就会跑来跑去，那跑来跑去又要有跟它有碰到，那这跟什么有关？你这条线走的什么方向有关？你走的方向是不是只能走这里到这里的方向？而这种方向的感觉就好像是什么斜率嘛，对不对？而这个斜率的话，你就会发现，老师，那你的斜率只能怎样？这个斜率跟这个斜率之间的斜率，我才能出现。而你的斜率今天在方程式里面刚好就在这个。那你就会想，老师，那这个斜率是多少？就开始找这2个点的斜率怎么算 ？a 减 s 负2 y 减 y 8，所以负2分之8就是负10。那这个斜率呢？负1减8负9，负5减负6出来是1，所以是负9分之负1 之1啊，所以9分之负1。所以这条线很平哦，9分之负1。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，老师，我的斜率只要从9分之负1到负4之间，我好像都能怎么样碰到这个黄色线段。所以呢，从这个图里面我就看到了这个比例，这个关系。我的斜率只要在负4跟9分之负1就好，那这个时候关系就写出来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会问题就是，老师，那要不要等号？要不要等号？线段有没有帮忙端点？有，所以你碰到那个点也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斜率刚好等于的时候就碰到端点，所以这个也可以一样，就写好。好，那我讲一下这个题目最容易犯的错误是什么？你这样把这2个数字啊写倒反，因为你会发现负4写到右边，9分之负1写到左边，所以你就把这2个写倒反，那这个就很奇怪的不等式啊，所以自己要小心一下。OK， 好，这一题就结束了。好，20题讲完。OK， 这样没了。好，我们总算把21教完。恭喜大家！哦，那早点做准备哦。哦，感觉不会就跳过哦。哦，然后啊，全部都不会就趴下哦。你还有下一节要考，相信自己。OK，就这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。